写得非常非常漂亮。前两周直接失赛，不会看到周边有四名的台电的选手。但是马蒂亚斯把球再回给阿林这一侧。今天这些进球期望值这样的衡量的依据，来评量这一场比赛两边的这个进攻水平的差距。台湾钢铁这边摆出三名的人墙，凯俊直接掉到禁区内，不过这一球高度欠缺了一些，并没有办法让身高占优的林正义可以有投球的机会。保险起见，先将球给清出。阿林右脚大脚往前，想要交给 Matias 这边，马里亚可惜了一些。比赛进行了25分钟，两边还是0-0。哇，李湘伟漂亮的一个停球之后，一个 first touch 往前，可惜啊，并没办法迅速的转让，实在是。但是你可以看到目前的一个比赛态势来说的话，实在是很难想象说这支球队多数的选手们练球的时间真的是比较少了一些啊。而台电这边来说，自从他们往前开出之后，李湘伟哇 first touch 停球停得非常非常好啊，但是阿林把这球直接先清了出去，是有一个手球的嫌疑，但是裁判表示比赛继续了，并没有认为这是一个手球。可以边接球的情形，边路的组织撞墙配合之后，我会看到阿林中场的几个今天看起来台电如果要从这种都可以创造出一些几次的射门机会，但是最后都是差那么一些啊。前面上半场的时候都打得太正了，下半场的时候为了要打角度45度角的位置，想要叫到十二码罚球点啊，但是邱宇宏提前把这球给拦了下来，都稍微延迟了那么几步啊，所以都没有办法在前场拿球有像前面上半场的时候那么的频繁。可以看到几码，那看有没有一些机会能够在台电的后防线上抢到一些便宜。大乔往前开了之后第一落点了，但是台湾钢铁这边真的要加强的是他们第二落点的机会啊。现在无论是因赛跑的，其实是台湾钢铁这一侧，底线传中的情形，可以看到刚刚